骇人听闻的预言似乎正一步步逼近现实。试想一下，如果我们的教育体系不能迎来颠覆性的变革，反而让压力愈演愈烈，孩子们或许将不惜以生命为代价，发起无声的反抗。到那个时候，我们或许将目睹更多的孩子陷入消极避世、抑郁成疾、退学离校的困境，甚至自杀率的飙升，足以让整个社会陷入恐慌与反思。直到那时，人们或许才会被迫调整自己的思维定势。很多家长已经开始在孩子的生命与所谓的优秀之间，毅然决然地选择了前者，选择了健康。如果我们能早些意识到为孩子筑起抵御教育体系伤害的屏障，那么最终收获的绝非平庸，而是孩子潜能的尽情绽放。因此，家长们切勿将改变的希望全然寄托于老师或教育体系之上。如果我们深爱着孩子，就应当鼓起勇气，运用智慧，与现有的教育体系进行抗争。而家长们才是最容易斩断这条束缚孩子、伤害孩子的锁链的人。我们可以告诉孩子，从这一刻起就去享受生命的每一刻，不需要等到踏入大学时才开始。